哦，哎呀，什么叫运气啊？落地就发现年兽朝你奔来，还是送下枪的橙色年兽，冲！别跑，等我换个弹夹。拜拜了你。这队友跑得也太远了，我就先帮忙捡了物资吧。不用谢，都是一家人，应该的啊。呀，全是我喜欢的。上回吧，小梦在 P 城抓了只绿色的当宠物，去城里逛逛，说不定也被我遇到呢。哇塞，我刚说啥来着？就我这运气吧，等会儿就去买彩票中他们几百万。哦吼，完了，一口气锤了 P 城两只年兽，估摸着等会儿城主就会派人来跟我 say hi 了。那个都不准说出去啊。哇，这也太肥了吧。说曹操，曹操就到。说你是不是小兰派来的？一个人绝对不敢这么莽，他队友应该还没走远。再给大家普及一个小知识，当队友拿红包枪朝你发射的时候，那可不仅仅只发红包哟，它呢还有一个功能，看到没，加能量值蹭蹭的往上涨。哇哦，哎，够了够了，满了满了。溜了溜了，就剩这几个了。停车停车，我要下车打他。呀，手滑残血了。我去，在我面前灭我队友，我恐龙奔不要面子的呀。这他喵的伏地魔也太多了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，咱们下期见。